人在退休以后会有大把的时间和曾经交好的亲朋好友相聚，打发时间，联络感情，成了退休人员晚年必不可少的项目。然而，与我们相处的人当中，不是所有人都值得我们托付，任何好的情感互动都是宁缺毋滥的。无论对方是谁，只要是以下几种人之一，我们就要果断切断联系，这是聪明人的做法，值得深思。读国学经典，悟人生智慧。欢迎订阅大道无形。人品有问题的亲戚，当你退休了，父母还健在，这是一件很有福气的事情。可惜的是，不是所有的兄弟姐妹都会把年迈的父母当成宝，也有人想办法躲避孝顺的责任。人品的好坏一看就知道。我的三舅舅一直在乡里做农技工作，他退休之后住在镇上，对80多岁的母亲也不闻不问。三舅舅还说，我从小就靠自己读书，也是自己赚学费，和大家庭没有什么关系了。最令人费解的是，三舅舅对父母老家的房子却虎视眈眈，认为他应该分得两间。若是你遇到了人品很差的亲戚，还要交往吗？哪怕是兄弟姐妹也懒得理会了。古人的一句话说得好，富在深山有远亲，穷在闹市无人问。很多的亲戚因为你有权有势就来巴结你，当你退休了就自然疏远了。毕竟你的人生不再红火，而现实却告诉我们，总有一部分亲戚哪怕很老了也会联系，血脉之情容不得你去选择。也有一些亲戚知道你退休了没有权势了，但是你有退休金，可以想办法借点钱，借钱没有关系，就怕有借无还。当你去讨债的时候，对方还反咬一口，认为你钱多，应该帮大家。和亲戚交往的时候，还是顺着规律比较好，若是和规律相反，反而要多留一个心眼。总是和一个退休老人扯来扯去，在经济上也斤斤计较，其中多半是有猫腻的，动机不够单纯。退休后赡养父母方面需要多承担一些，身体力行的感化那些人品差的兄弟姐妹，遇到拒绝赡养父母的兄弟姐妹需要及时沟通，别听之任之，直到父母过世之后彻底断交也就无所谓了。借钱的事情尽量小气一些，平时也多装穷，钱是养老的底气，不要随便落入别人的口袋。三观不合的人，在这个世界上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三观，对于同样的事物会秉持着不同的看法，这也注定了大多数人都无法相互理解，越是强融越是徒增伤感。两人三观不合实属常见，如果没有求同存异的高级心态，就请放过彼此，你走你的阳关道，他过他的独木桥，双方互不干扰才能各自安好。永远不要主动去和那些三观不合的人结交，你改变不了他们，他无法与你合谋，这样低质量的关系会使人生的体验感大打折扣，还不如放弃。总有一天你会找到与自己志同道合的人，共赏人间乐事，如果没有就好好爱自己，孤独是生命中的常态。能够与自我和解，形成强大的精神力量，也能抵御这世间万般风浪，不必非要祈求他人懂得，自身的信念足够坚定，足以满满负能量的人。面对生活，每一个人都过得不容易，总会有一些不顺心甚至是痛彻心扉的经历，让人的心情跌入谷底，久久难以平复。有的人会将这些事情当作命运的磨练，借此修炼心性，更坚强地面对生活，有的人却就此沉沦，再也爬不起来，硬生生把自己活成了祥林嫂、同事刘阿姨。原本有着幸福的家庭，爱人顾家，女儿乖巧，自己爱人生病离世之后，她总是郁郁寡欢，大家出于对她的关心，平日里在工作上诸多照顾，可谁知她却把这些照顾当作理所应当，明明是自己分内的工作却从不动手，总是指望着别人来帮忙，但凡和她聊天听到的一定是怨言，嫌弃生活不如意，指责孩子不听话，有人劝她想开些，人总是要往前看的，结果他却对人家好一顿数落，说人家是站着说话不腰疼，不懂他的苦，日子久了大家都不敢跟他聊天，生怕开了个头就落入无休止的抱怨之中。
这种负能量的人就像一个黑洞，不管是谁靠近他，都会被狠狠地吸收精气神。与这种人相处久了，难免会感觉人生灰暗，生活无趣，好像一切都没有了存在的意义。及时与负能量的人断交，才是真正明智的做法。只会抱怨的人，退休之后，很多老人会发现身边的一批老朋友成天就知道在那里抱怨生活中的种种不如意，儿女不孝，政府不作为，物价飞涨，养老金太少，五花八门，样样都抱怨个遍。其实这类老人内心非常空虚和彷徨，他们不愿主动为生活寻找意义获得快乐，所以才会把时间浪费在抱怨上。如果老是与这类人在一起，很容易也会被同化，整天抱怨不休，最后生活越过越糟。与其整天抱怨生活的不公和不幸，不如自己努力开拓生活的乐趣，比如热爱十年的书画，比如为十年的旅行精心规划，比如陪伴爱人共度难忘岁月。生活本没有绝对的公平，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困难，事实上大多数人的生活还过得去，问题出在自己的心态。所以退休后的老人还是要减少与爱抱怨的人来往，乐观度过自己的晚年。爱攀比的人，人类的不幸都是比出来的，明明自己拥有的不够多，却在比来比去中发现自己缺少的更多，明明自身已经十分幸福，却在他人的炫耀之下活得战战兢兢。攀比就像一把枷锁，锁住了快乐，也困住了人生。唯有挣脱出去，活出自我，才能过上云淡风轻的日子。尤其是到了退休之后，千万别再和那些爱攀比的人断交，否则你辛苦挣来的幸福就会变得不值一提。如果没有通透的思维，更是会被别人牵着鼻子走，误以为自己活得悲苦。没必要，人生来不同，不必去比，抓住眼前的幸福，走好自己的路，迎接你的将是光辉灿烂的风景。他人如何与你无关，活得快乐才至关重要。突然热络的朋友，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虽然退休之后你可以领到你自己的退休工资，但实际上我们都明白人走茶凉的道理，退休之后你的影响力是在逐步下降的。这时候突然围过来对你热情的朋友，他们往往都有着其他的意图。很多时候我们对于朋友都过于信任了，却忘了有一个词语叫做杀熟。有些骗子就是专门利用你的这种盲目信任而设下陷阱，他们用熟人做局，把你骗入局中，以达到他们自己的目的。如果是真正的朋友，他们对你的关系不会因为你退休或者是在职而有所变化，当你退休后却突然开始对你热情，他们一定是别有所图。所以当你身边突然多了这些热情起来的朋友，你先不要忙着高兴，而是让自己冷静下来，去分析一下他最终的目的到底是什么。不要在退休之后还被骗，把自己的养老本也赔进去，到时候后悔也就来不及了。爱挑拨离间的人，有些人为了证明自己的存在感和价值，就喜欢干搬弄是非、挑拨离间的事。别人过着安稳平静的日子，他们看不习惯，他们就喜欢乱嚼舌根，打乱周围人生活的节奏，直到别人家里鸡飞狗跳、矛盾丛生，他们才会安心。这种人的特点是喜欢对别人有恶意的揣测，不仅心胸狭隘，而且爱记仇、爱嫉妒，还会报仇。和他们相处，你的心会很累，而且你会发现他们时不时的就会和你讲别人的隐私和坏话。他们对别人的评价不仅不中肯，还带着恶意和敌意。这种人在遇到事情时往往起到了推波助澜的作用，但他们给出的理由往往都很牵强附会、言过其实。所以请你小心提防，别被他们抓到了软肋然后大做文章。退休后能拥有心灵的安宁，才是有福气的表现。退休之后最好的状态就是心安，只有心情安定，生活才会怡然自得，我们才能真正品味到退休生活的美妙滋味。多跟心性相投之人交往，跟负能量的人、攀高踩低之人、搬弄是非之人断交，朋友再精不在多。退休之后
我们更要学会筛选朋友，让自己的生活更简单、更纯粹。读国学经典，悟人生智慧。欢迎订阅《大道无形》。